稍微复习一下哈，我们上次最后提到的部分是关于这个选取跟测点哈。那选取有特别跟各位强调，就是选物件的时候，一般来讲哦，因为不会有时候东西比较多，我们会用框的方式哈。那框的用滑鼠，然后产生一个框的方式去选取物件哈。那这个框的时候呢，它会有从左到右跟从右到左。好，这个框的形成过程当中哈，有左到右跟右到左的差别哈。那这两种方式呢，它的结果会是不一样的啊。上次有特别提它为了区别所以一个叫窗选，一个叫框选，对吧？那另外呢，还有比较常会遇到的情况就是，大多数的东西我要选举，好，只有少部分不要啊。那我们可以用反选的方式就是移除选举，先全部框起来或者是呢，假设是整个档案里面的图形你要选取的时候，你也可以按 Ctrl 加 A。就是全选的意思好，来等一下，我们也可以按 Ctrl 加 A 的方式去做全选的动作好，那再用 Shift 再配合Shift 按键那去选你不想选取的那这个就是所谓的反选跟移除选举好，另外有讲到测点什么是测点？测点就是没有执行任何指令的情况之下，直接去点它嘛那在物件的特征会出现蓝色的方块这个蓝色的方块就叫测点。那因为不同的物件，比如说圆线不同的物件呢，它会有不同的特征所以呢，它测点的位置也会不一样。那这些测点我们一般来讲就是直接去拉伸它，那我也可以以测点为基准去旋转、去移动、去调整它的大小等等的好，再来我们今天要开始讲的部分是矩形矩形呢它很简单就是两个点它就产生矩形，就跟我们你这种滑鼠在选东西的那个过程是一样的只要给它两个点只是说一般来讲我们习惯上会是左下右上，因为你滑鼠去选东西的时候，你不会在意你不是那么在意那个矩形的大小的精确尺寸，可是我们在画矩形的时候呢，我们说用电脑画很重要的就是它可以很精确嘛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在画的时候它可能会有一个明确的大小所以呢，如果我们是左下右上有没有给它两个点，它就可以帮你把这个矩形建立起来。那我们就可以用相对的直角坐标，有没有？假设我的矩形是60、30那我左下角先确认好它的位置之后呢，右上角我就可以直接用相对的直角坐标，有没有60逗点30那可以直接定义出你要的这个大小的矩形那矩形呢，它有那一般的就矩形画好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也可以一条线一条线画，对吧可是你一条线一条线画的跟你直接用矩形画的，对我们来讲，你看起来都是一个矩形，相同大小的，但是你是用不同方法建构而成的，它会有不同的属性矩形画出来的，基本上呢，矩形指令所画出来的矩形，基本上呢，它是所谓连续且封闭的一个物件，跟你一条线一条线画出来其实是不一样的来，我们来看一下矩形指令其实在操作上很简单就在这边那它跟我们之后会介绍的无边形是放在一起的，多边形的多边形是放在一起的所以如果你没有看到它，就是这个小的三角形把它展开。旁边有一个倒的小三角形，把它展开里面有一个矩形好，那刚刚讲第一点我点下去了然后第二点就是对角线，你当然可以任意方向你不一定是左下右上你可以右下左上，有没有好，那习惯上我如果用坐标的方式直接精确定义它的大小就是左下右上60逗点30 Enter 它就完成了好，量一下尺寸所以如果你很精确输入多少，它就一定是多少60这边30没有问题。那我们刚刚有另外跟各位讲这个是矩形指令直接画出来的，那你也可以用画线的方式画我们之前讲状态链上面其实有一些东西很好用，对吧比如说像这个正交可以画线，第一点点下去，然后呢配合我们的正交，就是画垂直水平嘛好，那我可以很快的，也不会慢到哪里去，对吧好，但是呢，因为你是用线条一条画出来的，所以左边是每一条线是个别独立的，然后呢右边是连续的，什么意思现在直接没有执行任何指令，点给各位看用测点去观察它这个点
下去，好，它是个别独立一条一条的哈。然后右边好是矩形直接画出来的啊，你点它好，没有执行任何指令的情况之下点它，我们说会出现什么侧点对吧？蓝色这个方块就叫侧点，有没有观察出来？左边就是刚刚讲的个别独立的，右边是连续的。甚至呢，我们可以执行删除指令，你会更清楚哦，我所要表达的意思哦哈。好，来我们来做做看哈。好，删除指令，删除左边是个别独立的，我点它，你选到的是谁呀？你只选到一条线，对吧？那如果是右边呢，我点它，你选到的我会选到什么东西？我选到的是一整个矩形，好，执行之后的结果哈，就是像各位目前所看到的这个样子哈。那当然它不是只有删除嘛，哈，你现在就知道啊，如果是复制啊，甚至我是做偏移啊，对吧哈？那它结果就完全不一样，对吧哈？好来，好，如果用偏移，那感觉会更强烈哦哈。偏移指令啊，假设我的偏移距离是5，左边呢啊理所当然是一条一条的个别独立的，对吧？好，那右边呢它会是怎样？它会是一整圈一整圈的，好，所以结果就很不一样。好，那这个是矩形指令的基本操作，好，然后跟各位讲，很重要是它有它的属性，好，就算是呢你整个把它选起来，你还是观察得出来哦。好，我们刚刚说怎么去观察它，用侧点嘛，哈。左边你整个选起来，那你会看到啊它的侧点这样，哎，仔细看你还是看得出来啊，在线条边线上面的侧点它形状是不一样的。矩形的啊，它是这种扁扁的，好，你如果拉它啊，它会是这样子哦，啊，可是这个啊，如果你拉它啊，就分开了，好，可以哈，好，那再来呢，就有同学会想问说，它如果这种连续的，我有没有可能把它变成是个别独立的啊？有没有连续的？可是我想要让它变成这样子一条一条的，我比较方便编辑，好，有可能嘛哈？啊，或者是呢，本来是个别独立的，我想要把它变成是连续的，啊，其实不管你是连续变成独立或独立变成连续哈。其实你都是为了后续编辑去做考量，好，有时候你可能会希望它是个别独立，有时候你可能会希望它是连续的哈。好，那如果是连续的，我怎么让它变成个别独立的状态啊？好，你可以用分解，好，讲下面这个啊，就有一个分解指令。好，矩形它还有一些其他额外的选项呢，啊，我们之后再补充，好不好？好，矩形还有这些选项，我们之后再补充。我们先看一下下面这个，刚刚讲说它那个连续的特性呢，好，如果我不想要啊，就是用这个分解。好，分解指令很简单，你直接点它，哈，执行指令直接选物件，好，然后当然选好之后记得按 Enter 键，它就分解，啊，分解成个别独立的哈。那这个分解它不是只有分解矩形哦，它可以分解所有类似群组的东西，但是它就是不能分解群组，啊，很奇怪哈。它可以分解，好，比如说有什么是类群组的东西，像我们已经有在使用的，已经学会的，已经有在做的这个尺寸标注。有没有那个一个尺寸，它会有尺寸界限，会有尺寸线，会有数值，会有箭头，对吧？啊，看起来就是像一组东西，对吧？啊，界定范围的这个叫尺寸界限，写字的这个叫尺寸线，数值，然后呢，另外会有箭头，啊，会有箭头，啊，所以当这些东西个别独立的时候，它就不是单一个尺寸嘛，哈，好。它可能就失去它的意义了哈，对吧？好啊，所以呢，像这种东西我们原则上不去分解它，好，我讲尺寸啊，好，所以各位记得哈，分解指令可以分解，好，除了像我们刚刚我们现在主要跟各位讲的矩形之外，好，它尺寸也可以分解哈，好，我也标一个尺寸好了哈，好，那一般来讲，通常我们尺寸不去分解哈，来分解指令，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分解物件的时候，你要特别留意哦，哈，不要去选到哈不能被分解、不适合被分解的东西哈。好，来，这个是连续物件，好，矩形化的这个连续且封闭的图形，好，选好之后，Enter 键，它就分解了，就分解成像刚刚左边的这个个别独立的状态。尺寸啊，有没有？它就是一个类似像群组物件的东西，好，那我把它分解，好，分解给各位看哦哈。分解之后，你就会发现，哇，这个很麻烦的哈，它就是线啊，哈，字啊，哈，都分开了。箭头啊，哈，有没有？然后变这样，啊，你会很难控制啊，甚至如果我图形有移动啊，哦，你这个尺寸的地方就会很麻烦，好，所以尺寸麻烦记得哈，它不要轻易的哈，不要去轻易分解这种类群组的物件，好吗？你要就是删掉，要不然就是错了，就是再重新去做调整哈。好，那反过来，好，刚刚连续的状态我们可以把它分解嘛。成个别独立的啊，如果是个别独立的呢，啊，个别独立为什么把它变成是连续状态的？好，那我们可以用这个，
好，这边刚刚分解在这里嘛哈，好，然后呢，在修改的这个区块啊，下面这边啊，你把它展开，这里头还有一些好比较不是那么常使用的一些功能哈，那里面就会有一个结合的指令。啊，结合的指令，这个讲义没有哦，这讲义没有，你可以自己写一下好不好？分解下面它不是有留那个有比较空白的地方嘛？啊，你就可以自己写一下哈。结合指令，好，讲是这里了哈，啊，你可以自己写一下哈。啊，这边哈就 join 嘛，join 哈，结合把它结合在一起哈，所以它们两个是相对的，好，所以我就一起讲，好，一起补充哈。好，在修改这边展开里头，这里有一个结合的选项，啊，结合。好，你现在选它，啊，你当然也可以一条选，啊，点选或框选都可以，连选、框选都可以。选好之后，哎，它就被接回来，啊，不是原来连续状态被分解之后的才可以结合哦，连一开始是独立状态的线条，啊，只要它是头尾相接，线段本身头尾相接，我们都可以做结合。好，来旁边稍微再补充一下好了哈。刚刚说结合它有它的条件哦，啊，什么条件？就是你的线条必须头尾相接，好，我旁边画一个哈，好，然后再复制出另外一组，好，通常呢，哈，如果像这样子，这个交错了哈，啊，交错不行哦，分开，好像这样，好，分开，好，当然分的比较明显夸张一点给各位看哈，像这样，这里没有接在一起，没有碰在一起，啊，接不起来。啊，这个你比较能够理解啊。像这个线条本身有交错，但是不是头尾相接，线跟线本身不是头尾相接，所以它也接不起来。好，来我来执行一次给各位看哦哈。那你在接的过程当中，当然也不能太复杂，所以它太复杂是怎样？啊，你不能说我这样子所有的不同方向的这个直线我全部把它选起来，啊这样它有时候他就不知道谁要跟谁接哦，有时候他不知道啊，像我现在上面都是头尾相接啊，所以他会把上面全部结合起来，然后呢，像下面这个地方刚刚有提到嘛这边有断掉所以这里会接然后呢这里跟这里其实它是分开的，这里有接，这里有接，可是这两个就没有有没有？它是分开的会在哪边分开？就在这个位置上线条不是头尾相接所以怎么办没有怎么办这个呢，就是把它，所以我现在是有做的比较明显凸出来然后明显没有接在一起。有时候各位自己你们在画的时候，真的只差一点点，差一点点接不起来就是接不起来像我现在如果像这样子差一点点有时候你拉远看你看不出来所以同学像我们在画那个楼梯的时候，同学就说老师我的怎么都接不起来，看起来很像有接可是有没有？如果它是这样子一次选两个，看起来会觉得有接可是实际上它执行偏移的时候比如说偏移的距离设一样设5它就会发现它怎么没有像上面这样子整个偏移是一段一段的那这样你就失去偏移最主要的目的了好，那我们就是做平行曲线、平行线嘛像这个地方就等于你自己还要再去做一些编辑好，那这个是针对结合结合之后同学在操作上比较容易有问题的地方就是它差一点点各位刚刚有看到，真的差一点点它就接不起来了差一点点会接不起来。那有一种情况例外了有一种情况例外就是如果我的线条呢虽然没有头尾相接，可是它在同一个方向或角度上来这样子这样就可以结合，这样可以结合好，来我做一次给各位看然后这样子，我指的是像这样，我把这一段剪掉这样，我如果直接执行结合，这样子这两条因为它是延伸出去会碰到嘛像这种情况是同一个角度同一个方向这个这种情况它可以两条变一条，现在是个别独立的两条好变一条好来结合结合选物件，选好之后 Enter 键有没有两条变一条所以有时候你的线条断掉了修剪有没有剪到最后发现好像剪错当下没有发现，没有直接把它退回然后之后你想要两条变一条就是这个可以用结合的方式把两条线变成是同一条线同一条线好，那这个是结合的部分那我们就来稍微练习一下好不好上次有画过一个图形，其实呢，如果你知道结合的这个功能，那你在画的时候呢，你就会有一些不同的做法所以当我们指令越学越多
你会发现，画图呢，它就会有一些不同的方法。举例来讲这个有练习过嘛上次有留时间给大家有些动作比较快的同学你就自己练习我没有每一个都画给各位看但是有一些其实你可以自己练习课堂的时间像这个同学通常会怎么画你不是从最外圈就是从最内圈嘛假设你是从最外圈，一定是把它主要的形状最外圈的这个轮廓画出来35画出来像这样。好，然后画好之后呢，之前主要是让大家练习这个偏移嘛偏移，设定距离5 Enter， 然后呢，你可以这样子像这样一圈一圈的往内偏移。有些同学会就是连续偏移每个人的做法不一样，但是不管你怎么做你都要针对这个交错的地方去修剪嘛，对吧？就是你会需要这样的一个过程好，那你现在知道结合了对吧？这边修改指令这边有结合，你可以把它选取之后呢，那就变这样连续状态的物件所以结合不是说我一定要整个封闭像这种我们刚刚有示范过了嘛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再来做偏移那它就会是一整圈一整圈的偏移，有没有？所以你在画这个图，对我们来讲就会方便许多，对吧？好，再把这一段接起来就可以了。所以指令越学越多，就跟我们之前其他的图形有没有？有时候你会转正来画，之后再做旋转，其实是一样意思的好，来，那我们荧幕还给各位各位练习一下好不好？就用这个然后练习一下结合那等一下我们再补充关于矩形的部分，好不好？来，荧幕还给大家